接下来是有天籁银色的社员以河洛汉语来吟唱古典诗词，张素娥，她也是天籁银色的新晋社员，诗是俞美英老师学习吟唱，杨文仁老师学习古典诗创作，他吟唱的是李白的《清平调》三首，请。清平调，作者李白。云想衣裳花相拥，春红湖南落花浓，酒会君游山秋雁，回游腰带我下红，一骑龙烟落英雄，魂舞不散红断肠，家门寒宫随蝶思可怜，归雁一心中，名花倾国两雄欢，雄蝶君王带笑看，该谢春红武汉魂，定雄定雄。